哎，美女，给你200，挑战用这个强力吹风机吃完1包火鸡面，要挑战一下吗？感觉这个风也没有很大啊，你要不要试一下？试一下吧。啊，这么大风，那还要挑战吗？挑战。那开始吧。你认真的吗？人都被吹走了，还要继续挑战吗？来都来了，美女的脸都被吹到变形了。我看一下。哎，恭喜！钱难赚，事难吃。挑战吹着这个强力吹风机，吃完这个圣代成功给你200，要挑战吗？真的假的？哎，没事，很简单的。你骗人！还要继续挑战吗？可以。吃完了吗？啊，吃完了。200归你了。OK。哎，美女，挑战用强力吹风机吃墨鱼面成功给你200，要挑战一下吗？这没什么难度吧？啊。实在是绷不住了。我不信，来吧。你说什么？我不玩了。